哇，起司的味道出来了。很多人都说这个 Hello Kitty 很抢眼。Hello 大家好，我是伟宏。我本来真的不想再吃宵夜了的，但是我真的很想吃它。韩国为什么总是出现这样邪恶的东西的呢？哇，你看它的封面，你看到封面已经想买了。你看那些 cheese，我真的是非常喜欢吃 cheese 的。那么现在我们就煮出来看看啦。如果你是晚上看的话，真的是非常不好意思了。啊，它里面只有四包了而已。它的封面看起来真的是非常好吃的。据说这一款面呢，在韩国也是很好卖的嘞。他这里说要500ml 的水啦，这样第一次煮我是打算跟着他了。我们平常煮面是怎样的呢？会跟着他，还是自己阿干那个水的分量啊？在下面留言一下。它里面是有三包东西的，这个是菜干啊，这个就是它的 cheese 的酱，然后这个就是那个汤底的粉啊。它的面的话就是这样啊，看上去好像就没有什么特别啊，除了黄了一点。它里面是这样的，好像有一些豆腐，还有一些空心粉之类的。加进去先，这个就是它汤底的粉啊，很像 cheese 的味道哎。哇，哇 ，cheese 的味道出来了。首先这个味道闻起来是比最新的韩国拉面那个淡一点的，就没有这样浓了那个 cheese 的味道。OK， 先来喝下它的汤先。哇，它很像 cheese 的味道，而且又不会太咸。OK， 现在来吃下它的面。它的面是蛮爽口的，如果要形容它的口感的话，它是比韩国拉面稍微软一点。其实刚才看到的不是豆腐来的，是 ham 来的哦，但是它 ham 的口感就没有这样好了啊，太软了。这个我觉得如果煮少水一点的话会比较好吃，我比较喜欢吃浓一点的。饱饱啊，我们来做个总结先。本来一开始闻的时候，我觉得它的 cheese 会比较淡一点的，但是吃下去的时候，哎，不是哦，味道还蛮浓的。然后它的面我也是觉得不错，还蛮爽口的。就是我很怕吃到那种太寒了，就是有点硬这样，我很怕啊。这个就不会，稍微软一点。然后有一点我觉得不是那么喜欢的，就是它的那个 ham 了，我不是那么喜欢它的味道还有口感。它的口感吃下去就是老白白酱了，可能它这样的保存方法弄到它的口感已经不好吃了啊。这样整体来说，这个面都是非常棒了。如果十分满分的话，我会给9分，和那个韩国拉面的一样。如果你是喜欢吃 cheese 的话，这两款也要买来试试看。OK， 这样今天的试吃影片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记得给一个 like 我，然后也分享去给你的朋友看看。还没有订阅我的，记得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然后也打开旁边的小铃铛，也去我的 FBI IG 看看啦。这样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